在古代的时候呢，有一个将军呢、啊，他娶了一个非常漂亮的老婆。每一次要出征的时候呢，将军呢就非常担心自己浪荡的老婆呢，在家里面会勾引男人。那有一天啊，将军呢又要去带兵打仗了。却害怕呢老婆做坏事，所以他只好绑了一条贞操带在老婆的身上。将军呢，于是他就找了一个他认为最忠心的副官，就把钥匙呢交给那个副官，并交代他，钥匙呢你要好好的给我收好哦，等我回来的时候就亲自交给我。那将军呢就很放心的就出征去了。结果呢才出城门不久啊，那个副官啊就快马的追来，就问啊，将军将军，你的钥匙好像是拿错了哦。有一天呢，有一个妈妈带着她的小女儿呢去动物园看乌龟。那小女孩呢就问妈妈说：“妈妈，乌龟呢有没有尾巴？”妈妈就回答啦，就说：“当然有啊。”那小女孩又问啦：“那人类到底有没有尾巴呢？”妈妈就很笃定的说：“当然没有。”后来小女孩就想了想，就说：“可是爸爸有，他在前面呢。”有一位女士呢，每天都会给隧道内的瞎子10块钱。那有一天啊，瞎子呢旁边就多了一个小孩子，然后就便问他：“他是你的爸爸吗？”然后小孩子就说：“是的，他是我的爸爸。”那接着还有问啊：“那你爸爸到底是什么时候瞎的呢？”后来小孩就回答啦：“是从早上的10点到下午的9点哦。”